金針菇豆腐、金針菇嫩豆腐、葱蒜高湯清水、鹽白胡椒粉、麻油生抽或者醬油、香油。金針菇洗淨，去除根部，撕成小束，瀝乾水分。豆腐切成適當大小嘅塊狀，放入滾水中，燙約1分鐘，留去瀝乾，以去除豆腥味。熱鍋加入少許油，放入蒜末爆香，加入高湯或者清水，煮沸後放入金針菇，煮約2分鐘。放入豆腐，唔小心輕輕攪拌，加入鹽同埋白胡椒調味，煮約2分鐘，使豆腐吸收湯頭風味。關火後，淋上幾滴麻油同埋香油，插上蔥花燈飾，可依喜好加入生抽調味。大家記得點讚關注。